你是给钱就随便摸的小猫咪吗？是啊，给钱就可以随便摸呀？可以呀。哦，好。妈妈说养不起我了，让我自己去赚钱，怎么办呀？你们有喜欢我的吗？关注我，我跟你回家好不好？站好了，出门都告诉了，不行，借小孩追呢，你追人干啥呀，豆豆？你是跟小孩玩呢，还是咬人呢？吓人孩子吓坏了吧？最不听话的就是你，站好了。妈给你放上几句呗，快妈给你几句来呀、啊！还不听我说话？你看他就笑，骂他，你就说他出来就把他打死，你出来就打死，不能再出来了，到处拉屎，嗯嗯也不行。